到健康2.0，不知道你的枕边人有没有发现你有磨牙状况呢？磨牙心理压力是一个嘛，或者原本牙齿咬合不正也容易造成磨牙。还有另一个族群，还有一个族群就是运动族群、爆发力族群，例如打棒球，例如网球的发球那一刹那的时候，他咬牙切齿，对，那棒球我们国内最喜欢的就是王建民的洋基队。那么洋基队的右外野手史威许，他呢就是比较调皮，他们的团队知道说要好好的保护这个牙齿，所以都给他们带了有磨牙倾向的人，咬牙太用力已经受损了，都会带这个东西。但是我们看到那个右外野手，他没事就把这个拿出来这边玩，他就是在玩这个东西。对，是口香糖，原来是这个。不是，当然也许也有口香糖，但是我注意到他是在玩保护牙齿的这个牙套，蛮有趣的。所以特别需要用力的那个爆发力的运动员，也容易有磨牙的状况。对，带着睡觉啊。可以，这就是带着睡觉的。最好啊，那就那这样子一定要特别强调，大部分都是带着睡觉来用的。那么对于磨牙的呢，最常见的一个治疗的一个方式就是戴这个牙套。这个牙套当然我讲一下，它也许是它软软的嘛，它是初期我们是给它戴软的，如果它是磨得很严重的话呢，我们给它戴硬的，让它咬，因为有的。我给它做软的，它没咬2下，它自己就破掉了。它破掉的那一刹那，就是它尽到功能了嘛。它那段时间就让它说：“你咬我吧，你咬我吧，你们不要硬碰硬。”自己牙齿对牙齿，不要自己牙齿对牙齿，所以尽到功能。牺牲了它，然后对，牺牲了它。但是显然还不够它咬的力量，所以就改成用硬的。那也有它的高度，从2到3个mm到比较多的这个厚度，这都要。随病人的状况而做一些改变，而且是要看病人自己的牙齿齿模去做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是一定的。对，戴在哪儿啊？它是有固定戴的地方吗？还是说哪一边磨得严重就戴哪一边？通常只要戴在上牙就好了。在图形上来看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们都是戴在上牙就够了，因为戴在一边，你下面来打它也反正保护到了。那为什么戴上牙会比戴下牙来的好嘞？在治疗上，最主要就是因为舌头。舌头动来动去，有时候呢会把它剥落下去，或者舌头呢更容易感觉到，有个异物在那个地方，所以呢可能又要诱发打鼾了。戴在上面不会掉的，对，因为下巴会动嘛，你可以在上面不会动啊，掉到气管里面的，就是睡觉的时候打鼾，吹，一直吹。对，应该不会这样嘛。所以它没有办法完全治愈，但是它就是可以防止那个牙齿一直磨损的那种状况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因为你冲撞，对。但是因为如果你靠着这个不要再这么用力，可能位置就会慢慢的，它本来是软骨被压坏掉了，现在它不让你关门的时候关那么紧，不要咬那么紧，不要一直戳我了，因为会咬到一个软的一个东西嘛。不要再戳我了，所以慢慢的它也会恢复过来。所以有2个功能，一个保护，另一个就让它渐渐的可能懂得恢复跟放松。好，磨牙可能的后遗症，居然说这个力道比嚼槟榔对牙齿的损害来得大。对，我们如果以这个牙齿的磨牙来说，它当然是比这个槟榔的这个伤害还大。可是嚼槟榔跟所有嚼东西来比，跟嚼口香糖来比，跟长期的在咀嚼它，那它又是另外的槟榔的造成的伤害，槟榔造成的这个国字脸肌肉啊等等。但是对于力量的大小的话，一个是牙齿的硬碰硬，跟你最起码槟榔还是牙齿跟牙齿当做是一个缓冲，所以看要从什么思维进去这样子。不管怎么样，嚼槟榔都是。应该是停止下来，不应该去比较容易倒肺。槟榔致癌的比例是越来越高。因为槟榔族朋友如果发现口腔的黏膜开始有白色的病变、白斑啊等等的话，千万赶快去找你的牙医师。槟榔造成的口腔癌的比例越来越高多。好，那这边是要告诉大家说，基本上嚼槟榔危险这么大，但是它那个力道其实跟我们磨牙硬碰硬还是不能比的，这就是磨牙接下来大家需要注意的地方。而且白色珐琅质容易磨损变成所谓的黄板牙吗？会这样子啊？会的。因为我们正常的牙齿外面的珐琅质呢是这个白白的很亮的珐琅质，里面就到了里面是比较黄色的这个部分。还有在里面的部分的硬度呢，外面是像这个蛋壳，
到了里面呢，就有点像是这个蛋黄，蛋清，对，它的硬度就没那么好了，所以外面的色素啦、咖啡啦、茶啦、烟垢就会很容易吸收。一方面本身是蛋黄，一方面它容易吸收色素，所以呢就容易变成黄板牙。好，就像这样子，牙齿本来是好好的一个牙齿，对，你硬要磨到房子都不见了，那当然就把所有里面的脆弱的部分都暴露出来了，容易蛀牙，容易到神经。到神经，如果您又再疏忽的话，它就崩解掉了，所以整个磨牙会造成牙齿的很多的伤害哦。还有就是牙周病，对，摇晃这样。好，再来呢，你下巴的肌肉会很结实哦，变成大饼脸不是脸，因为你这2块肌肉不断的在运动当中，所以呢就变得越来越方了哦，这个都是需要注意到。所以有磨牙还有打呼的问题，真的是要去解决它。稍后回来。